是啊，属于我的世界，不要等到下一个季节。直到我们没有分别，不要把这世界毁灭，这样我们才能了解。是我们走过的岁月，我们的心早已被冻结。这个世界正在下雪，每个寒冬会有不同的感觉。我们绝不会妥协，但是我的心在流血，我们也不会停歇。这是属于我们的一切，这是属于我们的世界。写的属于我们世界，不想下雨天。直到我们没有分别，不要把这个世界毁灭，才能没有分别，心早已被冻结。这个世界真的下雪，每个寒冷的黑夜，我们都有不同的见解。